大频道人大集，江汉油田地处江汉平原，本部设在湖北省潜江市，作为中南地区重要的综合型石油基地，自然有很多人投入到这项事业中，为能源事业奉献所有的热情和汗水。然而，就在这里也发生过令人惋惜的悲剧事件。1998年，江汉油田就发生了一起悬案，案件错综复杂，犯罪嫌疑人残暴狡猾，猖狂戏耍警方，屡屡逃脱追捕，让案件尘封8年。在线索缺失的情况下，鉴定专家层层抽丝剥茧，掀开犯罪的真相。那今天这个故事就带你回顾这个隐匿逃亡多年的凶手是如何被抓获归案的。把时间拉回到1998年。1998年1月30日的傍晚，江汉油田矿机研究所的干部张长庚发现8岁的儿子张雷还没有回家，夫妻2人出门到处寻找始终没有儿子的下落，便跑到单位广播站发通知。于是当天晚上的广播里循环播放寻找张雷的消息，很快吸引了大家的注意，但没有人能提供线索在那个年代呢，孩子被拐和出现意外的情况时有发生。张长庚那一夜未眠。第二天一早，张长庚竟然在自家门口发现了一只鞋，而且这只鞋就是儿子张雷的。突然出现的鞋子马上让他变得紧张起来，因为这个鞋子里面竟然还放着一张字条，内容是：你儿平安，不要报警，不要让任何人知道。如果需要知道孩子的下落，就到另外一个地方去寻找另外一张字条。那张长庚立即按照字条的指示去寻找，果然在一个餐馆门前的树下又发现了一张字条，上面写着：你儿平安，需带6500元，并用纸包好，31号上午10点放到7路车站牌下。那此时张长庚意识到儿子张雷被绑架了，于是立即报警。那警方马上立案，组织警力展开拉网式的大面积调查，寻找张雷以及犯罪嫌疑人的踪迹，但同时也感到有些奇怪这绑架的目的如果是为了金钱，索要的赎金却只有6500元，这和其他绑架案的数额相比的话就是很少的。这天，张长庚在警察的暗中保护下，将6500元钱赎金放置在了指定的地点，然而直到天黑却不见绑匪出现。那警方决定让张长庚先拿着钱回家，并在他家附近呢设下多重埋伏，如果四周出现可疑人员就一举拿下。那张长庚刚回到家不久就接到了绑匪来电，电话中的神秘男子说了：张雷在我手上，你明天带着钱再到7路汽车站牌下找另一张字条，然后就立刻挂断电话。那随后警方立即对7路汽车站进行了包围布控，希望在绑匪放纸条的时候把他拿下。但是一夜过去，狡猾的绑匪依旧没有出现。天亮之后，张长庚果然也在站牌下发现了字条。首先请同行的人回去，张雷在沙市，请按我们的办理即可见到他，请速到向阳一中去一趟。此条带上我们要查验放人，地方在中学对面过马路的报纸包中。那由此看来绑匪已经知道警方的介入，那想必一直是隐藏在人群中，窥视着警方的行动。即便有了严密的布控但敌人呢始终还是在暗处，想发现他都很难何况是抓捕呢？无奈之下，警方只能是更加隐蔽的行动根据绑匪的字条提示，张长庚立即赶到向阳一中，在这里又发现了一张字条，上面写着：是否已带6500用报纸包好，到设计院门口乘车到沙市车站售票厅，手举此条即可见人。注意，后天我们将飞抵广州，你儿也难处置了。若公了，钱心疼，儿心疼。意思就是你报案了，心疼钱还是心疼儿子再直白点就是你要钱还是要你儿子的命，就是赤裸裸的威胁。说明绑匪知道张长庚报案之后呢就已经生气了，或许也动了杀心，所以在最短时间内找到绑匪，才能保证张雷的安全。警方迅速安排人手赶到字条提到的60公里外的荆州沙市车站，然而终究还是没能等到犯罪嫌疑人出现。并且在此后的2天内，绑匪以钱江洲基、油田矿区、荆州沙市为3个区域点，以汉沙公路、油田57大道为2条主要路线，先后在不同地方放置了10几张字条，不断进行来回拉扯。那警方每次都精心制定计划，结果来回折腾10多趟，然后每次都不见人，也不见他来拿钱。
这怎么事儿啊？你是钱是要还是不要啊？一趟接着一趟，就有点不像正经要绑架的行径，你多少沾点要故意这个戏耍的成分在里面啊。直到一张让人不寒而栗的字条的出现，另加1000元，就告诉女儿实体位置。那张长庚顿时陷入绝望，万念俱灰。然而不久之后，他们再次接到绑匪来电，对方说这张字条只是一个警告，如果还让警方跟着，就立即撕票。那通知了下一个字条的位置后，马上挂断。根据调查，这通电话是绑匪从一个公共电话亭打出的，没有监控探头，所以也无法锁定身份。张长庚到达指定地点后，再次找到字条，上面写着：“请先回家吧，明早6点带2500元到向阳汽车站门口铁门外乡商具体接张雷事宜。”那主要是从我们这方安全考虑，相信我们这行是守信用的。这原本6500元的赎金突然减到2500元，这个劫匪的一切行为就看起来很不正常，相当于是自砍一刀。而越是这样呢，越让所有人感到不安呢。感觉对方的目的不是为了钱，那就很难办了。那第二天呢，张长庚早早来到约定地点，而绑匪还是没有出现。不仅如此，他也在汽车站发现了第18张字条：过墙顺墙根外向右见一亭，亭边一倒凳，其下有信。但是当张长庚火速赶到这个亭子之后，却并没有在亭子里发现字条，嫌疑人也始终没有出现。这一张在汽车站门口发现的第18张字条，成为了绑匪留下的最后一点线索，从此销声匿迹。所有人都知道，这其实是最可怕的。那如果绑匪一直不断骚扰你说明他还有筹码和信心来勒索就问题不大，因为他为了钱会有现身的可能，那么人质也有生还的希望。如果对方不见了，那人质也会随之没有任何音讯，其他人能做的也只能是期盼和祈祷。所有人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在张雷失踪的第27天，1998年2月26日，一位农民在疏通涵道的过程中发现了一具尸体，经鉴定，死者就是被绑架的张雷，死因为机械性窒息，案件的性质也因此被定性为绑架杀人案。那张长庚夫妇勤奋老实，没有与任何人结怨，不可能是仇杀，那么可能就是随机作案。也正因为绑匪和这一家并不相识，也没有任何交集，所以案件的侦破难度进一步加大。警方也怀着悲痛和愤怒的心情进行侦查，对每一个字条出现地点周围的人员进行排查，但苦于证据不够充足，彻底陷入僵局，成为了一宗悬案。因为这件事江汉油田的居民们时刻都保持着警惕，就每天接送孩子不敢有任何疏忽，凶手逍遥法外一天，所有人就紧绷着神经不敢松懈。事件发生呢，导致人心惶惶，心理上的阴霾也挥之不去。时隔8年，曾经参与调查的年轻干警已经成为了局长，眼看案件呢已经失去了侦破的最佳时机，只留下的唯一线索就是那些字条，但他们的团队始终没有放弃对案件的关注，绝不能让凶残的杀人恶魔逃脱法律的制裁。2006年10月23日，警方重新成立了130专案组来专门攻克此案。但对于专案组来说，案件发生已经过去8年案发现场也早已不复当年，再加上复杂的案情和罪犯的超强反侦查能力，侦破难度是非常大的。他唯一掌握在手里的就是那18张字条。而这次警方之所以重新成立专案组进入攻克阶段，就是找到了一个全新的侦破方向——笔记。就不同的人会因为各种不同的因素形成不同的笔记，比如手指长短的手指力量，甚至是性格缓急，都会对笔记产生影响。人在书写的时候，完全是凭借本能的肌肉记忆。书写笔记呢，一旦形成就很难改变。每个人的笔记都有规律和特性可循，并且各不相同，所以在一定程度上，这种客观存在的唯一性，就像指纹一样，可以成为侦破案件的重要证据之一。这在刑侦领域叫文字检验技术。那一有机会呢，警方就把字条上的内容拿出来仔细研究。多年的学习和积累也让他们对于细节更加注重。首先，他们在绑匪的用词上发现了端倪。这绑匪字条上的用语都相对书面化，
就比如说我们飞抵广州，一般人都会说我们飞到广州或者是飞去广州这类，再加上最后的那一张字条的描述，过墙顺墙根外向右见一亭，亭边一倒凳，其下有信，简明扼要，连标点符号的运用都准确无误，语法偏向文言文，明确地指向了一个地点。由此可以推定首先绑匪对周围的环境十分熟悉，然后具有较高的文化水平，至少是高中毕业。可每一张字条的字体和风格都不一样，有的字书写过程很流畅，也有的比较生硬。虽然字体差异很大，但是笔记风格看上去都很清秀，不排除是一个人伪造笔记后独自作案的可能目的就是制造团伙作案的假象，迷惑警方。为了确保线索的准确性呢，警方找来了中国第一批文字检验专家吴忠义。那作为国内著名的笔记鉴定专家，他在利用文字检验技术侦破案件方面颇有建树。那吴忠义仔细研究了这18张字条，虽然多张字条的笔记存在不同，但通过书写习惯，吴忠义发现这些字条上文字的笔顺特点相对稳定，所有字条都是一人所写，而且故意写得很丑，但不难看出这人有一定的书法功底。主要是看笔记的伪装，破坏字的结构，歪曲字的一些笔画，是吧？过长过短过粗过细不按照正常的常规来搞，不然它怎么样？反正怎么样狡猾，怎么样？它里头仍然保留了很多稳定的特点。字迹虽然让绑匪的画像逐渐清晰，缩小了侦查范围，但排查工作依然进展得很缓慢。在对这些纸条的出现地点做详细的解读之后，警方呢又发现了一个重要的细节。因为熟知地形警方推测绑匪是本地人作案。之前扔到外地呢，就是迷惑警方的调查嘛。在钱江发现的字条张雷遇害地点周边出现过4次，其他10几次便集中转移到了向阳片区整体还是相对分散的。而中间的这一片居民区内却未发现过一张字条，这一空白地带呢，会不会是绑匪给自己留下的安全区呢？或者说绑匪真正居住生活的地方呢？这个区域呢有3个重要单位：职工大学、技工学校和水电厂。而此前推断的绑匪是一个有知识、有文化的人，和这几个单位职工的性质就吻合了，这就引起了警方的重视这犯罪嫌疑人或许就藏匿在这个区域。在警方对字条的重新梳理中突然有一个字引起了注意。这张字条当时要求张长庚阅后即撕，这个阅字就显示出了很明显的特征，因为跟常人写的不一样。一般人写阅字门字里面一个对字这个字条上这个阅字呢的最后一笔竖弯钩，非常夸张的给甩到了门字外面。在书法领域呢，这种写法被称为律动，也是在书写时候的一种习惯，也代表着一种情绪。那就像有的人签名最后一笔如果是竖的话，就喜欢嗷一下写到老长，这字如其人嘛，就代表着抒情，代表着洒脱。而这个绑匪呢，就是写到这个月字的时候，就摆脱不了一种习惯和肌肉记忆，最后一笔竖弯钩，那就直接给甩出去他的那种情绪也是全都抒发在这个字的最后一笔之所以有如此特点就是像日常签名一样需要经常给别人看到。那什么人会经常写月字呢？这时候绑匪真实的职业性质其实就已经很清晰了。从事文职工作，经常书写，老师或者是文秘人员。结合以上的信息呢，这老师的可能性更大，工作中经常会在学生的作业或者是文件上拼一个月字。而丢字条的空白区域内恰好有技校和职工大学2所学校，犯罪嫌疑人很有可能就藏身在这里。于是立即对2所学校进行搜查，不久便在技工学校获得了一条重要的线索。曾经这个技校的保卫科科长呢，收到了一张恐吓字条：为济贫，特向您借款1000元，2月后归还，若不借，您家将遭我之劫难。汽车站厕所门前用报纸包好，等等等等最后我们不便动杀刑，请三思。那首先这个语气就和130案中的绑匪一模一样。吴忠义也把这张字条和18张字条做字迹比对，最终确定字体一致，为同一人所写。随后呢，秘密排查工作就在2所学校内迅速展开，对所有在职人员的档案教案全部进行搜集，对文字进行比对。很快呢，职工大学讲师裴职运的档案
引起了警员的注意。因为多年对18张字条的反复观看和细致研究啊，他们早已经对那个笔记的所有特点铭记于心。当裴直运的字一出现的时候，警员就感觉稳了。吴忠义立即将裴直运的笔记和18张字条进行仔细比对。虽然这18张字条的笔记都经过了刻意伪装，但吴忠义呢还是锁定了凶手笔记的细节特征，最终认定裴直运的笔记和这18张字条的笔记吻合。裴直运就是绑架杀害张雷的凶手。2007年7月27日晚，35岁的裴直运在家中被警方逮捕。然而裴直运呢始终认为警方没有证据啊，所以否认所有罪行。警方要求他按照18张字条的内容进行书写。那尽管裴直运写的小心翼翼啊，生怕字迹比对成功，还是刻意写的歪歪扭扭啊，破坏文字结构。但已经刻在 DNA 里的东西是无法摆脱的啊！当写到月字的时候，最后一笔竖弯钩直接给甩出门外，和字条上的月字如出一辙。事实再次证明他就是凶手。最终在笔迹鉴定的铁证面前，裴直运终于认输了，对自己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裴直运是湖北省监利县荣成村人，结过2次婚啊。被捕时是江汉油田职工大学讲师，在人们的印象中呢，他是一个很有抱负、勤奋好学的人，但性格内向，很少交际，爱好广泛，文学啊、航空啊、星象术都有所涉猎。被捕前还主持油田高难度科研课题研究。这裴直运绑架撕票的动机就是钱。就自己家境贫寒嘛，作案前呢要供养一个弟弟上学，对钱啊具有强烈的占有欲。有过一些劣迹，曾经给校办工厂推销一批皮鞋后呢，却没有把营业款主动交给学校，而是装进自己的口袋。那学校安排他到北京采购教材，他也随意挪用公款8000余元。他结婚时呢也背了一些债，再加上第一任妻子怀孕4个月，那段时间呢他太需要钱了，以至于产生了执念而不择手段。这也就是他进行绑架勒索的根本原因。1998年1月30日下午4点多，裴直运在等待七路车的时候呢，看到了正在玩耍的张雷，开始主动搭讪一起玩。玩的过程就摸清了张长庚的各种信息，最终把张雷骗走、杀害，扔到涵洞。之后开始酝酿自己的计划进行勒索。第一次作案呢，不敢搞得太大，金额大差不差，写了个6500元。他一次性呢用不同笔记写了18张字条，制造各种假象，以扰乱警方的侦办方向，而且预判到了张雷家人肯定会报警。如果事发后呢，自己再一张接着一张去扔字条的话，肯定会被人看到，或者是被警方抓获。所以他就在当天的深夜，按照逆向顺序，在不同地点放置了这些字条。也就是说，第一张发现藏在鞋里的字条，其实是他最后放的。所以即便警方每一次第一时间赶到后面字条地点布控的时候，在没有发现嫌疑人的情况下，字条却能出现在现场。之后的每一个字条出现都抓不到他的踪影。也因为警方的全程调查，他也一直没敢拿钱。最终在第18张字条之后呢，就彻底没有了音信。那整个过程他都在窥视着警方的一举一动，如此精密的谋划和超高的反侦查能力。直到被捕，他逃脱追捕的时间长达9年之久。在这漫长的时期，他经历离婚、2婚，学会了赌博、喝酒能喝1斤多，谨慎的与人交往，拼命工作，只为掩埋他内心的恐惧。但正义的裁决终究还是会到来。他留下的18张字条就像一把锁链，终于把他从黑暗中给拽了出来。最终裴直运被法院依法判处死刑。那案件中文字检验技术发挥了主要作用经过刑侦学专家的努力，文字检验技术的理论不断发展成为系统的笔迹鉴定学。现在这种技术也插上了科技的翅膀，已经形成了一套完善的文字检验科学体系，可以在很多司法事件中发挥重要的作用，为民众的财产和人身安全提供支持。裴直运在一个没有高科技的时代犯下命案，所以认为自己做得干净利落，能瞒天过海。为人师表却伤害无辜，自毁前程，盲目自信和心存侥幸，一个像竖弯钩一样不受道德之门约束的罪恶灵魂，终究会对漠视生命和法律付出代价。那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到最后别忘了点赞，这是大吉，我谢谢你了，拜拜。